韩国男团神话呢日嚟香港举行巡回演唱会，时隔五年再以完全体嚟香港，适逢出道20周年，除了香港歌迷之外，不少外地的歌迷都有来捧场啊！还有 fans 向11月27日生日的瑞星送上生日快乐的祝福添。还未开场 ，fans 就已经好嗨啦！当神话穿着红色西装登场嗰阵，就更加是全场尖叫啦！永远唱完一首歌之后，仲除埋外套，扫机派福利添啊！